嗯再来一次你是我最依赖的遮蔽也是最深处的秘密明明很靠近我们的、嗯、阿姨 阿姨，你看看。啊，妈妈呀，你这是找女婿呢，还是在找苦力呀？你嘟囔什么呢？我说买这么多菜，能吃得完吗？怎么吃不完呀？那晚上，你二姨、二姨夫、三姨妈、三姨夫、你表姐他们哦，还有甜甜、诺诺他们都要来，<哇>就这么多菜，我还担心不够吃呢。 你看，你看我这脑子，哎呀，我让你买酱油，我忘了告诉你了。你你赶紧再去给我买瓶酱油。嗯、好，坐吧。哎，你拉他干嘛呀？哎呀，我刚才还纳闷呢，那么多东西怎么都是小苏一人提上来的呀？那菜市场那么多人，还要踩着满脚都是泥，你自己去吧。啊，快去。人家挺乐意为您效劳的呀。啊，吃吧，小苏。 行了行了，我自己去，你给我看着那个火上的锅，嗯、知道了。哎，阿姨，你慢点啊。嗯，让他去吧。 嗯，你没见过猪跑，还没吃过猪肉吗？这跟吃猪有什么关系？啊？ 你想想看，啊，我们之前看过那些电影里面，那求婚浪漫的都能把观众给感动哭了，是吧？就是我们昨天看的那个，你忘了吗？那个男的为了自己的女朋友，专门去学了他最爱吃的提拉米苏，然后学了足足有一个多月呢，然后在他生日的那一天就亲手做了那么一个，然后就把钻戒放在了里面。那个女的一吃，嗯，有硌牙的东西，然后拿出来一看，哇！ 是一颗钻戒，这个时候那个男的才说：“嫁给我吧。”嗯，听起来挺无聊的，不怕噎着吗？你就不能有点浪漫的情绪吗？真的是、哦，我就是这样，没办法。哦，那我不嫁了，干嘛？你休想！

妈，我已经答应嫁给念青了好。好，好，真好！明天是初一，我们一起去看你爸爸。